大家好，我是一晃。现在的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身体的免疫力不好的朋友就容易感冒，很多人就会引起咳嗽或者是流鼻涕，甚至会喉咙发炎导致高烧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化痰止咳的食疗方法，老人和小孩都特别喜欢吃。下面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适量的金桔放到碗中，碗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再加入1勺面粉，接着下手给它抓一抓。面粉有很强的吸附能力，可以把金桔表面的灰尘和杂质都吸附干净。抓好之后，在碗里面加入清水没过金桔，接下来再次抓洗干净，加入食盐，可以有效地去除表面的细菌。抓洗好之后，再换上干净的清水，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啦。这样洗过的金桔就非常干净了。接下来我们用手把金桔的蒂摘去不要，金桔蒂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，火龙都会把蒂留下，防止细菌进到金桔里面。所以我们一般在买金桔的时候，要买这种含有蒂的。洗干净之后，再把金桔改一下刀，在每个金桔上用刀对半切开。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还含有一些维生素 P， 这2种维生素被人体吸收以后，可以增加血管的柔韧性，也能清除血管壁上积存的垃圾和毒素。金桔还有美容养颜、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我们再找一个牙签，把金桔里面的籽都挑去不要，这样在吃的时候就方便多了。而且里面的金桔籽有一种苦味，最好不要食用。其实金桔还有一个重要的功效，它不但能够生津止渴，还能提高人类肝脏的解毒功能，可以加快人体内酒精毒素的分解和代谢，所以具有很好的解酒作用。把籽全部挑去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半个柠檬，把柠檬切成薄片。同样也把柠檬的籽都去除不要，以免影响口感。接下来起锅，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有条件的可以用矿泉水。然后往里面加入1大把的冰糖，先开火把冰糖炒至融化。冰糖炒化之后，再把金桔下入锅中，然后继续开大火将其煮开。我们的水要多加一点，中途不要再去加水。做这道美食非常的简单，不需要加任何的调料，只要将它煮透就可以啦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里面的水分慢慢的煮干，金桔里的养分也慢慢的释放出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柠檬加进来，然后用铲子翻动，让其受热均匀，把柠檬也煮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您都看到这里了，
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还请伸出您的发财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我每天都很用心地教做菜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转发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就这样不停地搅动，让里面的水分慢慢地蒸发，留下来的就是精华。用铲子不停地翻动，让里面的糖浆变得均匀，以免粘在锅壁上，变焦变黑。直到把里面的水分慢慢地收至浓稠，像视频中这样，再加入一些枸杞。接下来继续翻动一下，加入枸杞既增加营养，又可以点缀颜色。记住，枸杞一定要最后放，不要将它煮得太久，煮烂了。这个时候把火关掉，在里面加入一些蜂蜜，这是我自家养的蜂蜜，然后再将它翻拌均匀就差不多了。这样一道软糯鲜香、金碧辉煌的金桔柠檬就做好了，看上去很有食欲，闻起来也特别的诱人。接下来我们把它装进自己喜欢的容器中。金桔这样做真的是非常的好吃，我们一次可以多做一点，像这样的冬天，放多久都不会坏。这样的金桔通过了煮制之后，吃起来的口感非常的不错，还带着柠檬和蜂蜜的香味。想吃的时候，只要舀出来放到杯子中。然后加入热水冲泡就可以了。一次喝一杯，整个身子都是暖暖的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做好之后，我们用盖子将它密封好。冬天放常温下保存就可以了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家里的青菜比人都高了，看上去绿葱葱的。今天我们就来掰2片菜叶，给大家分享一道美食。首先我们把叶子削下来，这菜杆一掐就断，非常的脆嫩。我们把菜杆和菜叶分开来洗，因为菜杆比较粗，不容易熟，而且根部又有泥沙，这样清洗完之后就非常干净。没有打农药的菜叶全部都是虫叶，在农村就是好，蔬菜都是现拔现吃。你吃过这种青菜吗？清洗完之后，把它沥干水分，放在漏篮中。接下来锅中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再放入1勺食盐，滴上几滴食用油，先把菜杆放下去焯一下水，加入了盐和食用油，能保持青菜的翠绿不变色，还可以给它入点底味。煮1分钟之后，再把菜叶加进来，用水焯一下，可以去除青菜的涩味，还有草酸。用铲子翻动一下，让其受热均匀，把青菜叶烫20秒。再用漏勺将其捞出，放入凉水中自然过凉，经过快速的冷却，能够保持翠绿不变色。过凉以后，把它放在漏篮中沥干水分。菜杆比较粗，先用刀将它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碎丁，这样切成碎丁炒
更加的入味。菜叶也将它切碎，然后再搅和在一起，做成青菜末。做好之后，用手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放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瓣大蒜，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做成蒜末。喜欢吃辣的加一点辣椒，也将它切成碎末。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不喜欢吃辣椒的可以不放辣椒。准备2块钱的瘦肉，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改刀切成小丁，最后做成肉末。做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锅中不要放油，把切好的青菜倒入锅中进行翻炒，先把青菜里面的水分煸干。炒的时候要不停地翻动，防止粘锅。把里面的水分煸干以后，再盛出来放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块猪油，在锅中炒柔化，然后把瘦肉倒下去炒香。用猪油炒青菜，吃起来更香。把里面的肉末炒至变色，并且炒出香味。然后把辣椒和蒜末加进来炒香。辣椒用油这样炒一下，吃起来就没有这么辛辣。同时把蒜末也炒出香味。加入少量的食盐，一点点鸡精，再把青菜加进来，快速的翻炒均匀。炒这个菜不需要加其他的任何调料，吃的是食材本身散发出来的香味。就这样快速的将它炒均匀，把里面所有的食材都炒至断生。这样炒出来一点也不觉得油腻。接下来就可以出锅装入盘中。这样做出来的青菜炒肉末，吃起来非常脆爽又开胃，而且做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家的小孩都特别喜欢吃，每次上桌比大鱼大肉还受欢迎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用这种方法可以炒大白菜或者其他的绿叶蔬菜，都非常好吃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易化。今天在菜市场买了1斤多的大虾，带回家的时候就不会跳舞了，我们就用它来做个好吃的。首先我们找一根牙签，把虾线挑出来，从虾的第2个关节穿透虾身，捏住虾线往外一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再用剪刀把虾脚和虾须全部都剪掉。虾枪比较锋利，最好是也把它剪去不要，以免在清洗的时候会戳伤自己。全部清理好之后，在碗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放1小勺食盐，再加一点白醋。因为大虾在运输的过程中可能会添加孔雀石绿，加入了食盐和白醋清洗，吃起来会更放心。清洗2遍之后，控干水分，把它放进一个大一点的碗中。碗里面加入适量的料酒去腥，再切一点姜丝。接下来用手抓拌均匀，抓匀后放一旁腌制15分钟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准备一点配菜，1小颗的花菜，用剪刀剪成小朵。我们选花菜的时候，最好是选用这种有机花菜，吃起来的口感会更好一些。
把它尽量剪得小一点。剪好之后，往里面加入一勺面粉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将花菜清洗干净。因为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可以有效地吸附掉花菜表面的灰尘和杂质。然后再换上干净的清水，简单的漂洗一遍就可以了。洗干净的花菜控干水分，放在碗中备用。准备一段莲藕，用削皮器削去外皮。洗干净之后，再切去头尾，然后把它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可以稍微切厚一点，吃起来的口感更脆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放进大碗中，加入一点白醋，再倒入没过莲藕的清水，把莲藕泡在水里面，防止氧化变黑。准备一个去皮的土豆，也切成厚片。切好之后，装在大碗中，同样加入清水，没过土豆，泡在水里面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半个洋葱，把它切成大一点的小块。切好之后，用手将其抖散，然后装在碗中备用。一小把的芹菜，切成3厘米左右的小段。切好之后，装在碗中备用。准备一根大葱，用斜刀切成马蹄片。几瓣大蒜，切成厚片，不要切得太细，不然一炒就没了。一小块的生姜也切成薄片。全部切好之后，装在小碗中备用。喜欢吃辣的，再加一把干海椒。接下来开始烹饪。起锅，倒入多一点的食用油，下入筷子冒小泡，证明油温合适。然后把控干水分的虾倒进锅中，开中小火慢炸。这里要稍微炸久一点，大概要炸3分钟左右，炸至虾的表面金黄，并且要炸出虾油。我们看到油已经变红了，里面还有点浑浊，这样的虾油就已经出来了。再用铲子铲出虾来看一下，是否是脱壳。炸至虾油慢慢起泡就差不多了。接下来用一个漏勺把虾控油之后，装在碗中备用。这样炸出来的虾外酥里嫩，非常的香。下面把花菜也倒进虾油里面炸，用漏勺快速的翻动，炸1分钟左右。炸至花菜变绿，像这样的就可以了。然后也将它控油捞出，先装在碗中备用。炸过的花菜吃起来更加的脆爽。再把莲藕也倒进锅中，用同样的方法炸2分钟左右。炸至莲藕变色，控油将它捞出，像这样的就可以了。先装在碗中备用。最后把土豆也倒进锅中，炸3分钟左右，用铲子不停地翻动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
炸至土豆变得金黄，再把它控油捞出来，先装入碗中备用。锅中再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倒入干辣椒、葱姜蒜下去炒出香味。炒香之后，加入一块火锅底料，一勺豆瓣酱，然后转小火炒出红油。在这里要多炒一会儿，把火锅底料炒至融化。看一下，现在这个颜色就已经出来了。炒香以后，再把大虾倒进去翻炒，继续翻炒均匀，让每一只大虾都能均匀地裹上香料。炒香以后，再把炸好的配菜倒进来，土豆、炸好的花菜、洋葱，还有芹菜，然后转大火，快速的翻炒。把所有的食材都炒出香味。这个时候加入一勺生抽，少许料酒去腥，然后再撒上一些胡椒粉。因为火锅底料还有豆瓣酱都含有盐分，就不需要再加盐了，其他的调料也不要放。然后开大火，继续快速的翻炒均匀，让里面所有的食材都能裹上料汁。哇，现在香味就已经出来了。把芹菜和洋葱炒至断生就差不多了。看一下，是不是很有食欲？闻起来也特别的香。出锅前再撒上一些白芝麻，既增加了香味，又点缀了颜色。然后快速的翻炒均匀。一道非常好看又好吃的干锅虾就做好了。这个时候你最好把窗户都关上，不然隔壁的老王又要跑过来蹭吃了。接下来赶紧把它装入盘中。一道非常好吃的干锅虾就做好了。最后再撒上性感的葱花点缀，喜欢吃香菜的可以加点香菜。这样做出来的干锅大虾，里面加了很多的配菜，营养非常丰富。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加上不同的配菜，比如玉米、胡萝卜、黄瓜或者其他的蔬菜，都不会影响它的口感，就是一个字：香。这样家常版的干锅虾做法非常的简单，不管是大人和小孩都特别喜欢吃，特别是夏天来了没胃口，晚上吃点夜宵，做一份这样的干锅虾，再配上自己喜欢的蔬菜，叫上家人或者朋友，倒入啤酒或者红酒，生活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如果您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就借您的发财手给我点赞、关注、留言或者是转发哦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
您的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易化。黄瓜我们平时都喜欢凉拌着吃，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个黄瓜不一样的新吃法，那就是小炒黄瓜。这样炒出来香辣入味，清脆爽口，既好下酒又好下饭。接下来跟着我的视频一起看看具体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要准备2根新鲜的黄瓜，这种青皮的黄瓜更加鲜嫩好吃，还有一种黄皮的，那种黄瓜比较老，没有这种青皮的好吃。首先我们在黄瓜上撒上一些盐和面粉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将黄瓜清洗干净。因为黄瓜需要保鲜，加入了食盐和面粉，可以有效地去除黄瓜表面的农药残留和杂质。而且黄瓜皮是皱的，简单的清洗并不能把黄瓜洗干净。洗好之后，再将黄瓜取出来，放在清水中，再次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控水将它捞出，放在菜板上。我们先将黄瓜去头去尾，然后将黄瓜一分为2，接着再2分为4。黄瓜的营养非常的丰富，很多女性朋友都喜欢吃，就算是吃一大盘也都不必担心长胖。再把黄瓜的瓜瓤给它切掉，切的时候像这样用平刀切就可以了，这样既方便又快捷，而且切出来也非常的漂亮。瓜瓤切掉了之后，我们在炒的时候就不容易出水。接着把黄瓜改刀切成片，切片的时候刀拿成45度，就像这样切成斜刀片，这样切出来既好看又美观，炒出来也比较有食欲。其实炒菜好不好吃，刀法也比较重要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黄瓜装进一个大一点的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切点配菜，接下来我们准备几瓣大蒜，用刀将它压碎，压碎的大蒜子蒜香味更加的浓郁。再将它改刀切成蒜末，随便给它切一下就可以了，也不要切得太碎。切好之后倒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块去皮的生姜，也将它压碎，也把它切成姜末。全部切好之后和蒜末放在一起备用。准备几个40块钱1斤的小米辣，把小米辣改刀切成小圈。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把小葱，把它切成葱段，切好之后也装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块钱的五花肉，切成薄片。这个五花肉我买回来的时候放在冰箱冰冻了一下，这样比较好切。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点新鲜的瘦肉，也把它切成薄片，没有的也可以不放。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调个料汁，小碗中加1勺生抽，再来1勺蚝油提鲜，1小勺白糖，1勺食盐，少许鸡精，再撒上一些胡椒粉去腥增香，最后加1勺玉米淀粉，倒入小半碗的清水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
让所有的调料都化开。我们提前调个碗汁，是为了在炒的时候节省时间，不会出现手忙脚乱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锅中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五花肉放进锅中煸炒。先把五花肉炒至变色，把五花肉多余的油脂给它煸炒出来。把五花肉炒至微微发黄就可以了。这样的五花肉吃起来也有很好的口感。再把姜蒜小米辣也倒进锅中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。炒香以后，再把瘦肉倒下来翻炒一下，加入一点新鲜的瘦肉，吃起来更有鲜味。瘦肉倒下去之后，不能炒得太久，炒久了就容易变老变柴。把瘦肉炒至变色，差不多8成熟就可以了。然后把黄瓜也倒进来翻炒。炒黄瓜时要开大火炒，如果开小火炒的话就容易出水。开大火炒也比较清脆好吃。炒黄瓜的时候，我们要不停地翻炒，这样黄瓜在锅里受热比较均匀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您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炒香之后，再把调好的料汁也加进来，继续快速的翻炒，把黄瓜炒至入味。哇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其实我们炒黄瓜的时候不要炒得太熟，因为黄瓜本身就可以生吃。如果黄瓜炒得太熟的话，吃起来也就不够清脆，口感也就没有这么鲜美了。翻炒均匀之后，再把切好的葱段也加进来，继续翻炒，把葱段炒至断生。这样用大火炒出来的黄瓜，颜色也非常好看，而且炒出来不发黄不发黑。炒成这个样子就可以出锅啦。一道清脆爽口、香辣入味的小炒黄瓜就做好了。接下来装入盘中即可开吃。这样做出来的黄瓜看着都非常的有食欲，是一道非常不错的下饭菜。用这种方法炒出来的黄瓜清脆爽口，做法简单，而且小孩子也特别喜欢吃，颜色好看，非常的有食欲。这样的小炒黄瓜经济实惠，成本不超过10块钱，而且出锅后一点也不比饭店里的差，干净又卫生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，祝您生活愉快，天天开心。大家好，我是一画。夏天要多吃苦瓜。很多人在炒苦瓜的时候都是直接下锅炒，其实那样是不对的。今天教您正确的做法，按照我的方法做出来的苦瓜，碧绿清爽又可口。接下来就把详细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一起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根大一点的苦瓜，洗干净之后放到菜板上，切去头尾不要，然后从中间对半切开，然后找来一个小一点的勺子，用勺子
把苦瓜中间的这层瓜瓤刮除掉。如果大家买回来的苦瓜瓜瓤比较嫩的话，可以留下来凉拌着吃。如果不能吃苦的朋友，最里面的这层白瓤也要多给它刮干净。接下来我们把苦瓜用斜刀片成薄片，用这样的方法切出来的苦瓜切面更广，所以更容易入味。全部将苦瓜切好之后，放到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然后往里面加入一勺白糖来腌制。这一步很多人都会选用食用盐，其实那样是不对的。白糖虽然杀水的能力比较弱，但不会让苦瓜变软，失去脆爽的口感，同时甜味还能中和苦瓜的苦味。虽然微苦，但余味清甜，后期调味也完全不会影响苦瓜的口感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先放一旁腌制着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把木耳，加入一勺白醋，接着往里面加入40度左右的温水。白醋可以促进木耳的泡发时间。搅匀之后放一旁泡发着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根胡萝卜，用削皮器削去外皮，然后用斜刀将胡萝卜切成长段，然后再侧过来将胡萝卜切成菱形片。这种方法不仅容易切片，而且切出来也更加好看。切好之后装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把大蒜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装在盘中备用。这个时候准备一个小碗，在里面打入几个鸡蛋，加入少许的食盐，再滴上几滴白醋，接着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把鸡蛋充分的打散开。我们在搅鸡蛋的时候，用筷子可以挑起来打，那样打出来的鸡蛋会更加的蓬松暄软。最后搅拌至用筷子挑拨起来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起锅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温微热的时候加入蛋液，慢慢的等待蛋液定型，然后用铲子将蛋液拍散开。就这样用中小火将鸡蛋液滑熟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蛋才会更加的鲜嫩。炒好之后，先将它盛出来，装在碗中备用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泡好的木耳，体积已经大了1倍，肉质肥厚，而且泡发的时间也只要几分钟。接着我们用力的挤干水分，放到另外的大碗中，再加入一些清水，再次简单的将木耳清洗干净。洗干净之后，控干水分和胡萝卜放一起备用。接下来往锅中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水开之后往里面加入少许的食用油。这个时候我们的苦瓜也已经腌制好了，可以明显的看到杀出了很多的水分。接下来我们将苦瓜挤干水分，用手捞出，放到锅中。我们先把苦瓜放进去焯水，大概焯烫个30秒左右。因为苦瓜里面也含有比较多的草酸，这些草酸会与人体的钙元素结合，形成草酸钙，而影响身体健康。
所以我们炒之前先这样焯一下水，吃起来也就放心和健康多了。苦瓜焯好水之后，再把木耳和胡萝卜也倒进去焯一下水，这里也煮个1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焯好水之后，也将它控水捞出，放到盘中备用。锅中再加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蒜片加进来，开中小火把蒜片炒出蒜香味。然后再把木耳和胡萝卜先放进来，这个时候就可以转大火快速的翻炒1分钟左右。木耳和胡萝卜的成熟度要比苦瓜高，而且炒久了也不会变色。炒香以后，再把苦瓜加进来，苦瓜最后放，这样才能够保持它脆爽的口感，而且炒出来的苦瓜颜色也更加翠绿。接着快速的翻炒均匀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转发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炒香之后，再把鸡蛋加进来，继续翻炒均匀。我每天都很用心的教大家做菜，希望总有一道视频能够帮助到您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还请伸出您的发财手，给我点个赞，鼓励一下吧。鸡蛋炒香之后，再加入适量的食盐，少许的鸡精调味，接着再继续翻炒均匀，让所有的调料都化开，把里面所有的食材都吸收料汁的香味。就这样快速的翻炒几下，不需要炒得太久，不然就会失去脆爽的口感。就这样一道非常简单又好吃的苦瓜炒鸡蛋就做好了。接下来就可以出锅装入盘中。以后苦瓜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翠绿清爽又可口，里面的各种食材营养都比较丰富，而且这样做出来的苦瓜吃起来也比较入味。天气炎热的时候，来上这样一盘炒苦瓜，特别的开胃又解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茄子切成小丁，淋入鸡蛋液，出锅后比大鱼大肉还要香。这个做法估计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更没有吃过。下面就一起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根紫茄子，加一点点食盐，然后再倒入一些清水。我们先把茄子简单的清洗一下，看上去非常干净的茄子，可能会含有一些农药残留，用淡盐水清洗一下，吃起来会更放心。洗干净的茄子放到菜板上，切去它的头尾不要，接着再分成2段，然后将它切成厚片，厚度大概在1厘米宽左右。接着把它切成长条，最后再把所有的茄子都切成这样的小丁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放到大一点的盆中，
然后往里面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加入1勺食盐，再淋上一点白醋。加入盐和白醋可以防止茄子氧化变黑。用双手搅拌一下，让所有的茄子都浸到盐水里面。搅匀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红辣椒，去掉辣椒蒂，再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去除里面的辣椒籽。青椒也将它对半切开，把辣椒籽拿掉不要。然后把红辣椒也切成长条，宽度跟茄子差不多。最后也把辣椒都切成小方块。用同样的方法把青椒也切成长条。全部切好之后装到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些大蒜，先把大蒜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将大蒜剁成蒜末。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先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。最后再切成姜末，不喜欢吃姜的朋友可以不放。然后准备1小段大葱，把大葱也切成葱末。全部切好之后装在小碗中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把泡在水里面的茄子将它控水捞出。捞出以后放到漏篮里面控干水分备用。接着在小碗中打入几个鸡蛋，用筷子充分地将鸡蛋划散。搅拌至蛋液用筷子挑不起来就可以了。我们把控干水分的茄子倒入碗中，然后将鸡蛋液淋到茄子里面，用筷子充分地搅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茄子都能够沾上一层薄薄的鸡蛋液。搅匀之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在碗中加入1勺黄豆酱，再加入1勺豆瓣酱，少许的鸡精，少许白糖提鲜，然后加入1勺生抽，接着加入一些清水，然后用勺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搅匀之后放一旁备用。往锅中倒入多一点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裹满鸡蛋液的茄子倒进锅中。下锅之后先不要着急翻动，将茄子的蛋液给它煎至定型，然后就可以翻动它，多给它煎一煎，把茄子和鸡蛋液都煎香。煎至茄子的表面有一点微微发黄就可以了。我们先将它盛出来，装在盘中备用。另起锅，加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葱姜蒜都倒下去炒香。炒香以后，再把刚才煎好的茄子都加进来，继续翻炒均匀，让所有的食材都炒出香味。
全部炒香之后，再把刚才调好的酱汁加进来，接着继续翻炒均匀，让裹满鸡蛋的茄子充分的吸收料汁。出锅前，再把青红椒加进来，再继续翻炒均匀，把青红椒也炒至断生。开大火快速翻炒，让里面的汤汁收至浓稠，这样酱香味才会更加的浓郁。把辣椒炒至断生之后，我们这道酱香浓郁的酱茄子就可以出锅啦。按照这个方法做出来的茄子，鲜嫩入味，酱香浓郁，吃起来特别的过瘾，既好下酒又好下饭。如果您也喜欢吃茄子的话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